距离回海口定居仅剩64天，给大家看看我们在广州都做啥。呀，洗裤衩呢？没得穿了。别洗了，快来帮我搬个东西，快！啊！出来就知道了。别脱了，快点！脱烂我裤衩了都。帮我搬个东西进来。买的啥呀？给你买的礼物，给你解放双手的礼物啊！我跟你说，上面洗裤衩，下面洗袜子。真好。你会装吧？不会装的话，人家可以上门安装。那就人上班之后就不太会装。对啊，上门安装可以，人家有这个服务。长按开关，然后它一共有6个洗涤功能，有 AI 烘洗、蒸煮洗、特自洗、滚筒清洁。那现在可以开始洗啦，我们选择滚筒清洁，来个下桶也开始。出门。是的，我们来广州啦。虽然说来广州你们刷不到我们，但是还是一样要更新。然后呢，今天有姐妹让我出一下妆教，那我今天就录一下吧。不能叫妆教，就给大家看我平时怎么化妆的。我妆前的保湿也很重要，所以呢，我第一步会用那个补水喷雾，然后第二步会涂一点油，就这款油。这粉饼什么某波、某狼啊、某 NARS 啊都要好用。广州降温啦，在海南穿短袖，来这里穿这个。我们要去吃一个排队王，然后前2天去排了，前面有排了200多桌，然后今天呢，今天上班时间没那么多人，终于排上了，也是排了2个钟。这里是在我们住的楼下，我就很好奇，每次怎么排那么多人？前2天我排了哦，前2天200多人，我前面有200多桌。现场0990号，过号060。哦，到我们了。1号91。哇，这咪蒙 C。点餐，我想吃个热的面。这是什么呀？我看看。啊！这是拌面，这是他们的招牌鹅肝。好喝，来片三文鱼，哇，好肥美。这是三文鱼的翅膀，鳗鱼，加菜，香香。不好吃，下次就可以。好吧，又是一个鹅肝，来，姐妹们吃。请取下送达的商品。哇萨比。天妇罗，看没？吃困了还要接着吃，这也挺划算的，我觉得才200多。我们现在有一个重要的事情要做，就是去给你们找好用的东西。虽然说你们看我好像在广州茶税也不高，但是我们主要任务就是要去给你们淘好货，给大家来找品了。所有的产品第一步先看成分表，成分表 OK 了才能通过我这关。这里逛着逛着就把衣服脱了，太热了，不要仪器。我想看下水光。对，可以进来。你虽然看起来感觉油油的，但其实很好吸收是吧？很好吸收。啊，对。产品是有专利的，是我们自己研发的，这就是我们的王牌祛斑液。它主要就是有没有祛痘的？我不想了解祛斑。祛痘啊，跟我说一下。
烦。相信。那就直接涂抹就可以了，直接涂抹。